电脑软体一般是我们使用电脑时必须的产品，可以让我们应用在各种方面，工作和游玩也包含在内。一般来说，电脑软体主要有四大群体，有程式语言、系统软体和应用软体，和介于系统与应用之间的中介软体。至于这四大软体的各自功能和彼此之间的关系，详细的情形会在往后的影片上说明。接下来，我们对各大类的软体要如何自己去搜索，然后找到自己能够应用的软体，做出了选择后，再加以利用。例如，可能急于想要某一特定功能软体，但是不知道要怎么去寻找。最简单的方法，就是在搜索引擎上打上想要的功能，在后面加上软体，之后再搜索各大网站的资讯，寻找你需要的软体，吸收相关的资讯，了解它类别中的特定专有名词。在明白这个特定专有名词后，就能够清楚明白自己想要的软体种类。再来就是软体选择这方面的问题，大致上要考量几个因素：网络推荐的程度、软体授权的条款、更新的时间、是否有它专属的网页，以及软体教学上的多寡，都是选择的考量范围。软体推荐程度，软体在网络上推荐的，可以作为基本的选择，但是在使用上，每个人都有不同的选择，端看自己的应用程度及范围，每个人都会有不同选择的结果，只差在软体使用人数多寡。软体授权条款，对于这里面详细情形不了解的人，只知道免费和收费软体的差异，但是在这两项授权条款之中，有着专有软体和自由软体跟开放原始码这些授权条款。在大众的眼里，付费软体是优于免费软体，而免费软体则优于自由软体，一般都是这种情形。但并不是每一个软体都是如此，有不少的软体打破这样的原则性。普遍人的想法，想要使用好一点的软体，都会选择付费的软体。一般都是公司和发展一定规模的工作室会去使用，而一般人使用则大多会去抓破解使用。其次就会使用免费的软体，也是公司和个人使用的最佳选择。再其次就是开源的自由软体，除了少数品牌的软体外，一般都很少会去使用这类型的。关于免费和付费的选择，如果单人或者是小型公司企业，普遍都是推荐免费的居多。再来就是软体更新日期的问题，在同一个软体不同的日期版本下，除了电脑配备的问题，
和新版本不比旧版本好的情况下，都会选择最新的版本来使用。软体的专属网页，公司或者是工作室在做软体，都会把它归类在公司网站中给人下载。普遍都是多个软体汇集在单一网站之下，而专为单一软体而架设的专属网站，则是这种软体已经发展出一定的规模。专属网页有什么用处？其一就是这类型的软体，搜索引擎能够排在最前面来加以推广。其二就是网站里有相关丰富的资讯，能够深入了解去学习。网络上的教学数量和使用人数成正比，也是考量范围的其中一项。至于最终的选择，就看使用者见仁见智。以后的影片会推广免费和开源的软体来给大家介绍。